道吗？要不是为了帮你们啊，我是真不想做同行这个恶人。看一下，就这么新鲜这么好的冬桃，我卖一箱净亏7-8块，说我图个啥呀。哎，说来说去还不是为了帮你们。你们看这么好的冬桃，又黑又甜，如果你们喜欢吃啊，一箱也是地头价。现在成熟的黄桃啊，来朋友们，咱们拿小勺挖一个那个水果萝卜啊，七星黄皮啊，嘎嘣脆。来，咱们打开看一下里面啊，哇，看这水分，脆绿脆绿的啊。如果您想吃，来我直播间就可以了，老铁们啊。大家好，不要着急划走，等等我。看看今年咱们这么好的橘子全部都树草新鲜成熟了，你是不是还没有吃到这么新鲜这么好的橘子？大家扒一个看看，如果你也喜欢吃的话，今年全部的都在树草成熟了，都是这么好，给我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来我的直播间吧，我给大家秒看看好不好。后面先手撕的凤梨，不用挑刺也不用去孔，直接吃，非常的方便，还不用泡盐水哦，香甜多汁的。喜欢来我直播间，都是新鲜的，20几块，满满一大。很多人还没有吃过杨桃，都问我杨桃到底甜不甜。今天呢，我就给你尝一个啊，看看它到底甜还不甜。甜。哎，姐姐。我听说呀，你特别喜欢吃杨桃，但是啊，就是在外面买的呀，有点太贵了。所以啊，今天我一定要帮帮你。如果你真的喜欢吃，帮小弟弟点个小爱心，来我直播间。一箱啊，我也给你地头价，多一分我都不赚你的。好吃不会嘎嘣脆啊，性情中人，直接就啃呐。草莓现在质量上来了啊。外不说，11月9号今天啊，看看草莓红的太多了，新鲜哦，刚刚拆完这个袋子，来一颗。水分超多又超甜的白心芭乐，好，来来看一下啊，咱们家有甜脆柿子，顶糖蟹的啊，吃起来可甜可甜了，不是甜。喜欢点个赞啊。